好，同学们，话不多说，这个高三的紧张程度呢，你们自己心里都有数。我呢，不会跟你们讲太多的大道理，但是啊，我有一个要求，啊，就是认真填写自己想要考的大学，从今天开始，就朝着它努力前进。我们班呢，有几个复读的插班生，也希望这几位同学呢能够正视过去，重新审视自己，做出更好的选择。复读开始了，我觉得我好像离大家越来越远，所有人都按照正常的轨迹在往前走着，而我好像偏离了轨迹，和周思月和大家都错过了。尽管这种日子斑驳流离，灰暗不明，但我不敢有半分懈怠，生怕一停下来就有无数人越过我，轰轰而上。